哼，运气真好，正想吃狗肉呢，就碰到你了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别叫了，不会有人救你的。哎哎哎，你在干嘛呢？放开他！你少管闲事儿！再不放开他，我就要叫保安了。多管闲事儿，呸！哥哥，以后这里就是你的新家了，再也不用做流浪狗了。我说流浪狗，你怎么跑去吃垃圾了？你可真恶心呀，脏死了。说吧，你俩谁把骨头扔在我衣柜里了？主人，骨头是我放的。就知道是你，身上没有一点好习惯。哎呀，这谁家的狗啊？怎么还咬人？哎呀，不好意思不好意思，没事吧？哎呀，我还认你好好教育我的狗狗，不好意思啊。奶茶，我当时就不应该把你带回来。走，跟我走，我看见就派出一只流浪狗，自生自灭去了。哥哥，以后这里就是你的新家了，你再也不用做流浪狗了。狗粮太贵了，像我这种狗吃剩饭就好，不能给主人添麻烦。主人给了我一个温暖的家，所以我要把好吃的东西都留给主人吃。不好，有坏人，我要保护主人。坏人，快走开！